点震撼到了，我的天哪！就是我现在在这里备课呢，推荐了一个网址，就是一个完全针对老师的一个做教学动画的一个 AI， 它这个是纯给老师用的，它这个网址啊，然后它目前为止还没有付费啊，朋友们，它这应该是个新东西。首先叫这个啊，这个东西叫飞象老师，它就是个 AI 教学动画，你知道吗？就只要给你想要的，它都能出。你在这里直接新建一个任务，然后你直接在这里输入你想要的这个知识点，或者你这课要备课的知识点，然后你就点生成就可以了。这也有其他老师生成的东西啊，比如说这个，我们这学期不是有教立体图形这个三视图吗？就是你给它说完之后，它生成的全部都是动画式的东西，它会告诉你使用操作，你看到吗？会给你操作说明。然后呢，这些全部都是拖拽的，可以拖拽的，你看到了吗？绘制。比如说啊，这是我从上面看到的样子，当然也不止这个啊。比如说我刚还试到了这是个游戏99乘法表，扬了个扬版360吧，看到了吗，朋友们？包括比如说我刚还试到了这个讲乘法结合律怎么和动画联系在一起。我这个电脑有点脏，忽略我的电脑啊。你看这个是可以拖拽的，一个是5×3，然后这个是4个5×3。我真实体验就是好强。然后因为我是教数学的嘛，我在这试了好久的数学，很多语文的，比如说林黛玉进贾府，开始体验。假设你是林黛玉，游戏闯关，看到了吗，朋友们？哇，天哪！当然，它不仅数学、语文，它这个英语也是可以的。你看，就是好多人做过的这种什么啊，英语吧，女巫的毒药，选择一个单词作为你的毒药。这什么玩意儿我都没见过，这人类的智慧真的是无穷的，天哪！把这个网址收藏一下，答应我用一下好吗？就是如果说我非要给他提点什么意见的话，就是老师们的智慧是无穷的，我们可不可以上传完之后，咱们这个按单元这个整理好，让我们能直接点进去看到？比如说我就是教北师大6年级，然后我现在在教上册，咱能不能整理好就是上册啊？然后这个什么1单元、2单元、3单元，然后第1课时、2课时、3课时，然后点开这个课时里面就有我们老师们自己已经做过的，上传到云端给大家一起使用的。你们如果能做到这个地步，你们这个就是王炸，没得说，朋友们，存这个网址存。